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马，我今天在广州，我特别想吃一次非洲菜，正好呢，广州这边的非洲菜挺出名的，是吧？咱们就去尝一尝。众所周知啊，广州这边的外贸很发达，有很多亚非拉，主要是非洲一些国家，他们就来这边买买衣服、鞋子啊，包括电子产品，再运到他们的国家去卖。不知道具体能有多少人，但我觉得不同国家人这样相互往来，你来我往，这其实挺正常的。不光是非洲来到中国。像中国有很多人去到非洲或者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，比如我在孟加都能看到中国的施工队，然后在迪拜也有那些中国人聚集的社区，再包括印度尼西亚那儿也有那个 Chinatown， 在日本更不用提了，在日本的中国人大概能有80万吧。其实中国人在非洲也有很多，可能都有100-200万的。到了就是这家非洲餐厅啊。装修还是非常非洲的，能看出来。你是老板娘吗？还呀，我就只能给你推荐一下，看你喜不喜欢。肯定是不习惯的，这个是要给你提前打个底。看了这个菜单，就有一种到国外的感觉，全英文的，包括上面的食物，一看就是非洲特色。辣味炸香蕉，牛食套餐。这也应该是炸香蕉之类的。辣味炸香蕉拿一个，然后我再拿一个这个78一个套餐嘛，三个主食配一些酱啊之类的。辣味炸香蕉没有，那给我来个炸香蕉吧。嗯，这些菜是你炒的吗？是啊。这样，我还以为什么非洲大厨炒的。这里不行，你要非洲人家罚款了，不能来这里。不能在这工作是吧？是啊。那你是不是就是留过非洲？就学过的，去过一下尼日利亚，那时候也是去做中餐。那你的转变还挺大的，在非洲做中餐，然后在中国做非餐。咱们这次呢，就是来一次正宗的非洲吃法，就是全程用手。菜都上齐了，非常丰盛。一个炸香蕉，一个套餐就是鱼肉、鸡肉和羊肉，一个秋葵酱和一瓜子酱。老板，这个是什么汤呀？这个羊杂汤。羊杂汤是吗？羊杂来素。非洲也有。里面有那个番茄啊、洋葱啊，熬的时间比较长。非洲也有羊杂汤。他们吃的羊比我们多。这么一大盘，它的主食还是挺多类的。这个是面粉，这个黄色的是香蕉粉，这个呢是白色是玉米粉。来尝一下子。这香蕉粉挺软的。稍微有点黏黏的吧，尝一下味吧。不错，里面也没放任何佐料，所以没什么味道。再尝一下这种面饼啊，尝一下。也是没什么味道，因为毕竟没佐料。再尝一下这种玉米粉。这种就松软的多了，它没有那么黏。这种很松软，其实也是没什么味道，就是主食罢了。大家知道非洲上面有54个国家吗？这三种应该是不同国家的主食都不一样。搭配咱们这个秋葵酱，哇，秋葵嘛，秋葵就是黏黏的，就是拉丝儿一样。吃起来味道还行嘛，也挺中式的味道，就是辣酱嘛。一个国家饮食文化跟它的气候条件啊、历史啊，包括民族都有原因。用手吃呢，其实在很多国家都有，和用刀叉相比也没有什么好不好的，就看你自己选择吧。可能很多人会觉得不卫生，我觉得还好，就是如果洗过手的话，其实没有什么卫生不卫生。如果全世界啊都用一种方法吃饭，该多无聊啊！就是说。有人用手，有人用刀叉，有人用筷子，有人用腿，就是这样的话，多元化，不同文化碰撞，这样才有意思。说实话，我也是第二次用手吃饭，第一次是在印度，因为那家饭店实在是没有汤匙了，没有办法，只能用手。因为其实我不是特别喜欢用手，因为可能比如说我一个人吃饭嘛，我都会玩手机，用手吃饭的话。
觉得不太好玩手机的。还有一点我要说明，我的用手吃饭的方法是错误的。正儿八经的非洲人啊、印度人包括中东人，他们用手吃饭是有一套方法，吃东西的时候嘴巴是不能碰到手指的，只能碰到食物。今天就用马氏方法手吃，给世界文明再增加一枚瑰宝。兄弟们，这个就是炸香蕉，我来尝一下子，它炸的不是很脆那种。它香蕉是不甜的，然后外面撒一点盐，所以是咸味的香蕉，还挺有意思，还挺有意思的。喝一碗这个羊杂汤。味道挺重啊，它是辣的，然后里面加了番茄，然后酸酸的，哇，还挺咸，里面配料也挺多的，有什么羊肚啊，大家能看到吗？羊肚，按理论来说喝汤嘛就不应该用手的，但这个可能我觉得这其实到这份上了，我用这个手再用叉子其实也没有多大区别，就是我就用手了，就是大家不要模仿，我知道是错的，我不推荐大家使用，但是我觉得真的是也没有用叉子的必要了。这么大一个鸡腿裹上这个酱，外面看起来是那种很焦很焦，我里面不错，很嫩，而且是不是裹那种粉的鸡腿，很紧实。我还挺喜欢非洲饭的吃法的，吃来感觉跟玩儿一样，挺有娱乐性的，我真觉得还挺好玩的。我下次约会带女生吃饭就可以挑这种非洲餐厅。对，大家知道在非洲包括中东印度的吃饭都是不能用左手的，只用右手吃饭，还是要尊重其他国家的饮食文化，因为尊重别人就是尊重你自己，这是真的。而且我觉得用手吃也没什么不对的，我也没听说过有哪个人因为右手吃饭太脏然后暴毙的。那行吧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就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